好的，我们现在进到第九讲和第十讲。好，我们的第九讲叫劝说诱导，叫做 persuade your audience, persuade with power, 要用最后才是 inspire with your audience, 就是这个是 persuade with power。 好，那第九讲我们要做到的事情，最重要就是我上面所说的这四个，是要改变观众的行为，就是最好听完了之后他的行为就可以受到改变。好，所以如果我不要他的行为改变，那我该怎么做呢？以下就是各位提供的建议。首先第一个非常简单的事情是，您可以造成的改变有三种。第一种改变是演讲中就可以改变的行为，你一边讲他就可以做这件事。像举个例子，大家一起微笑，好，马上就可以做嘛，你一边讲他就可以做。或像举个例子，我有看过有人做什么呢？做暗穴道。那你一边讲他可不可以一边暗穴道？可以嘛，对不对？这绝对可以啊。那有一个东西是中场休息可以改变的行为，例如说给彼此一个拥抱。那这个东西你要在过程之中，就是只有他抱就只能抱旁边的人。或者像是举个例子，你有碰过那种像你看那个 Jack Elliot, 他在那个国际冠军演讲、世界冠军演讲的时候，他就鼓励大家去握旁边的人的手，然后拥抱对方。那这样的东西当然是可以在，就是如果只有隔壁的人，当然可以在演讲中可以改变。但是有另外一种是中场休息才能改变，例如说等一下中场休息就去喝杯水吧。那你等一下看到中场休息，看大家都去喝水的时候，诶，你就会知道 OK, 你有达到造成改变了。那最后一种是演讲后才能改变的行为，像早睡。那我个人会希望一件事，我个人会建议说，为了尝试确实你自己有达到说服力，我建议就是不要做第三种，因为第三种你看不见。就是最好的方式就是演讲之中你可以马上看到改变了，或中场休息就可以改变了，这两个东西就马上做。或者像举个例子，等一下中场休息就给你最爱的父母，或者给你打个电话给你最关心的人，或者是中场休息的时候就约你最好的朋友这礼拜六日一起吃个饭吧。这些东西都是可以马上造成的改变。那这三种改变之中，最好就是做演讲之中就可以改变，和中场休息就可以改变。这两种改变它最及时的状况之下，我们会马上看得见，你也会比较有成就感。所以第一个建议是这样。我的第二个建议就是怎么找主题呢？就是请你思考在你所有的信念之中，你认为做什么事对人生是有帮助的。对人生有帮助，微笑你认为对人生有没有帮助呢？我个人就觉得很有帮助。我觉得你笑口常开，伸手不打笑脸人，大家就对你不会有什么意见。那我觉得常常拥抱也是好事，然后我觉得多喝水也是好事，我认为运动也是好事。所以在所有的状况之下，继续思考你觉得什么样的事情是对你的人生是有帮助的。那只要你相信这件事对人生有帮助，值得推广，这个东西就可以成为你 C9 的主题。好，那最后一个概念是什么呢？您一定要真心诚挚。所以如果你自己都不相信，观众一定会感觉到。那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很多人我会看见他的 C9 状况是这样的，就是他会去找一个那种网络上面的文章，然后透过网络上面的文章去跟他讲说就是你要做这件事，做这件事很好，但是因为他自己可能根本没有在做这件事，所以在他讲的时候就很没有说服力，因为他一定没有自己的例子可以讲，他讲起来的时候他也不会有个人的情感在里面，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之下他很难真心诚挚。所以我的建议就是要找一件你真正相信的事情，因为你如果真的不相信，观众保证感觉得到，或者是如果你自己也不是太确定，就觉得可能可以试试看，观众一定感觉得到的。所以我的概念就是请您去想一件你真的可以相信的事。那我 C9 在做的事情就是大家要多微笑，嘿，我做的事情就是这样，大家要多微笑。然后因为某些特别的原因，我 C9 其实做了两次，那所以我的 C9 第一次是多微笑，我第二次就是说服所有人大家都要去参赛。那我的 C9 的第一段和第二段，就是我的第一餐第二次其实就是超时啦，因为超时原因所以 C9 做了两次。那我的 C9 做第一次的时候，微笑当然是在过程之中直接就可以笑的。那我的第二次参加比赛这件事情，我那一次为什么会做呢？我 C9 做的第二次刚好是那个时候分会在比赛前报名的时候，然后我那时候就是讲说中场休息的时候请快去找我们的 VPE 报名吧，所以我确实也做到，就是在中场休息就可以测试。所以我会建议在 C9 就是尽量往这两个方向去发展，就是马上可以做的，或者是中场休息就可以做的，往这两个方向发展，您会得到一个比较有趣第九讲的主题。好，那我们之后就来看最后一讲的主题。